在看表演演出之前呢，姐姐想要跟各位讲一件事情。等一下我们演戏的时候呢，会稍微把灯呢全部关暗。那关暗的时候呢，各位小朋友不要紧张害怕，因为我们现场还是会留一点点小小的灯光这样子。所以就是如果等一下会有一个全暗着景呢，请各位小朋友不要紧张。各位小朋友的老师呢，以及大哥哥大姐姐都会在旁边陪着你们的，所以不用担心害怕。那接下来，小朋友你们准备好要看戏了吗？好，那可以麻烦所有小朋友跟着姐姐一起倒数10秒钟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开始喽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、0。往后折还看得到吗？这也是你很辛苦的东西耶。
of the snow。我是雪后，我是森林之后。不是，我才是雪后，而且我有魔法棒哦。你看，这个不行。姐姐，昨天我有帮蜗牛爷爷搬新家哦。这有什么好炫耀的？可是青蛙先生说我很厉害啊，我能操控整片雪，你能吗？你怎么每次都这样说我？我明明也是雪后哎！你看看你手上的仙女棒，你以为现在是中秋节吗？不是，这不是什么仙女棒，这是我的魔法棒！你还敢说呢？昨天你才用你的魔法把家里的窗户给打破了。又不是故意的，我不管啦。亲爱的小椰子，你说，我像不像是雪后啊？你这么的活泼可爱，当然是雪后啊。最喜欢你了。小树，你说她是雪后吗？她没您这么高贵优雅，当然不是雪后喽。你看吧。树伯伯，你快点说！姐姐都说我不是雪后，你告诉她是我吧？是我。不要再吵了！最近森林很不安静，前阵子还有奇怪的机器来到我的脚边，连住在这里的小松鼠都搬家了。难道你们没有发现吗？松鼠真的都不见了哎。那我要赶快去看看有没有什么要帮忙的。拜拜。雪后，你说。雪后，我看到河里有好多垃圾哦，青蛙都没有东西可以吃了。什么？你赶快带我去看看。
贝贝再见。再见。妈妈，妈妈，我回来了。点点，你回来啦！妈妈，我好想你啊。妈妈也好想你哦。你今天在家里做什么？我家到了。你在家里种花。这样子多少钱啊100块。100块。给你。好，谢谢。拜拜。小白，你怎么又大便了？算了。好吵啊！谁家的狗狗会这样？我们回家。点点，干嘛？帮妈妈倒一下垃圾。等一下，快一点啦，点点。等一下啦！垃圾车要跑掉了。来了来了。妈妈，我倒完垃圾，可不可以去旁边的森林摘蘑菇啊？森林哦。我想要吃蘑菇意大利面，拜托，拜托啦！好啦好啦，耶！记得早点回来哈。好。这里怎么垃圾？没酒了。叔叔，你怎么乱丢垃圾？这个要回收。哎，王太太，王太太，这里啦，王太太。哎，张太太，好久不见了哎。最近在忙些什么啊？最近我在森林那边盖一栋新房子啊，顶楼有一个好漂亮的空中花园，我最近还想在后面盖一个游泳池哎。真的吗？那改天我可以带我家点点去你们家游泳吗？好啊好啊，欢迎欢迎。哎，陈太太，我还有事情要忙，我们改天再聊。好，你赶快去忙，我要来做家事了。点点，帮妈妈把外面的衣服拿进来哦。点点，有没有听到啊？点点，点点，这还没有回来吗？点点，你在哪里？点点，吴小姐，吴小姐，吴小姐。这么早就关门了？什么？时间已经这么晚了？点点，你在哪里？点点，赶快出来！啊，同学，黄同学，我是1年甲班点点的妈妈，黄同学。阿姨怎么了？点点有来找你玩吗？不知道啊，我今天没有看到他。什么？阿姨要不要进来吃饼干啊？阿姨还有事要先走了。点点，你在哪里？点点啊，你到底在哪里？赶快出来！点点，点点，会在这里吗？点点，这狗怎么那么凶啊？点点，你到底在哪里？快点出来，点点！爷爷，有人在家吗？爷爷，爷爷，有人在吗？爷爷，爷爷，你有看到我家？几点啦啊？吵吵吵！别人都不用休息吗？我家点点，你有没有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对不起哦，对不起，怎么都没有人要帮我找点点？点点，你到底在哪里？点点，赶快出来！点点，点点啊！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你有看到我家？现在没时间陪你喝酒。点点，你在哪里？点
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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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哇，好漂亮的花，好香啊！松鼠先生，我在忙。你要去哪里呀？我要去帮毛虫小姐的忙啊，她的家被冰盖住了。我也要去帮忙。King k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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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ing， 怎么那么硬啊 ？King king king， 谢谢你们。King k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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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ing， 好硬哦。King ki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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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king， 谢谢你们的帮忙，我请你们吃我捡来的栗子，等我一下哦。来，请你们吃。不要了，谢谢。我还要赶去摘蘑菇。对了，你们知道哪里有蘑菇可以摘吗？就一直往前走，不对啦，你要先左转，再右转，会看到一棵大树。一棵大树，地上有一颗白色的石头。白色的石头，从旁边的树洞钻过去，从树洞钻过去，再走过藤蔓，走过藤蔓，会看到一条河。过了那条河之后，就会看到了，那里有好多的蘑菇呢。哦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们哦，拜拜，拜拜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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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！哇，好大的树哦！嘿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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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是那一棵树吗？嘿，哇啊！对不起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原来是瓜牛爷爷啊！我来摘蘑菇啊！松鼠先生跟我说，过了一棵大树，就可以看到很多的蘑菇喽。前面那条河，有。你过了前面那条小河，就可以看到蘑菇了。谢谢你啊，公牛爷爷，拜拜。拜拜。嘿，蘑菇呢？呱！哇，好大的青蛙！哎，小女孩，你是不是在找什么东西呀？我在找蘑菇啊。蘑菇？这里哪有什么蘑菇啊？怎么会没有？去年妈妈还带我来摘了好多的蘑菇回家哦。唉，你看这里的水变得又脏又臭的，哪长得出什么蘑菇啊？没有蘑菇，你还是赶快回家吧。回家。啊，天色已经暗了，我要赶快回家，不然妈妈会担心我。呱！奇怪，这里是不是走过了？这里是哪里呀？怎么办？
啊？哎呀，跳！你是谁呀？我是点点啊。点，我怎么没有在冰宫里看过你呢？我是从城市里来的。城市？你来这做什么？因为我在森林里迷路了。原来你迷路了。我也不知道城市怎么走哎，也许可以问问雪后应该会告诉你吧。雪后是谁啊？喵，我知道。我先说，你看我原本没有头发，是雪后帮我缝好的哦。喵，雪后就是呱！看我！你看，我的眼睛也是雪后帮我缝好的哦。我的脖子也是呢。真的耶！我们是超酷二人组，呱！你们看，雪后用碎布做了一个我。我听到有人在叫我。球，哈，抓到了你哦。好，我知道，今天就玩一下下就好了。哈，狮子接球。这边。猫咪，你还好吗？声音呢？你有没有受伤？这里怎么会有一个小女孩？雪后，她是点点。点